一二三，你的爱像沙漠的水，解救命运的认知。我的心刻你的名字，今生决心对你。走千里，他乡拄着你，改变故恋两字。我的心将处只有你，天边伴相随。我是永远纯洁的花蕊，我是袂倒的海水。有一日我若变过娘，我会化作深枝儿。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大家好，今仔日要推荐介绍给大家这首歌呢，是同学呢要求已久的要求大家呢，要求岳云老师来教唱这首《月娘深更》拄则有手鼓了段给大家听哈。这首歌呢是这个廖伟智老师跟于秀娟小姐的合唱。作词作曲是廖伟智老师自己一个人担纲。这是2022年2月16日首播的新歌岳云老师常常介绍新歌哈。来讲到这呢就要给大家应该讲特别拜托啦哈。咱要制作一个节目也是无简单需要大家全力的给咱支持那欢迎大家呢订阅按赞并打开小铃铛之外呢，还要请大家呢，给我们这个如果可以的话给我们赞助赞助下面呢，同学问我讲赞助是下面，赞助就是抖内啦哈抖内是要安怎给大家赞助，给大家岳云老师抖内来，你看咱这个影片的下方呢有一个这个3点的这个这个点点点这个切落去切落去会走去倒咧，会变安尼。我给你看，切落去伊就会走一个安尼一个视窗有一个超级感谢有没有？请大家呢是有余力呢，可以点我的超级感谢，搞个赞助就是什么就像街头艺人给我打赏一样啦给我赞助啦给我抖内为什么叫做抖内？这是英文翻过来的，然后都是赞助艺术啦好朋友有恁的赞助呢有恁的支持呢，岳云老师的影片才会当继续给大家制作啦来，咱今仔日就介绍这首月娘深更给大家。这首歌呢，咱看左上角这边一等于 C， 就是说这是一个 C 大调的歌，大调。来我们看一下最后一个音。永远不分开不是拉那果然是大调这是个大调然后是3/4拍子我常常讲这个不是3/4，是3/4拍子按头顶呢顶头连倒落来3表示什么？3顶头这个阿拉伯数字3表示这是数量，就是什么？1个小节有3拍，你看你爱这2、3真的3拍，下面这个4呢表示是4分音符当做1拍那是五线谱的看法了这4分音符当做1拍，1个小节有3拍，4分音符形这下面看来郑重给大家介绍，请往右边看，这个黑黑的豆豆就叫做4分音符。这边写黑色豆豆，4分音符等于86是什么意思？这是告诉我们这首歌要1分钟要唱86拍所以这拖拉鼓E等于 C3/4拍子4分音符等于86，这一堆呢就是告诉我们要唱多高，E等于 C 的这个音C 的都C 的加C 的加这个音弹下去，这个 C 这个中音的 C， 这个 C 呢高音的 C， 这个 C 弹下去要唱什么？要唱哆所以这个是个 C 大调的歌曲C 大调的歌曲来所以呢这是这一堆文字呢，就是告诉我们要唱多高 C 大调，速度要唱多紧3/4拍是这个1个小节有3拍这个华尔兹的节奏，然后1分钟呢要唱86拍来其他的先按哈先来给大家介绍这首歌来我们看呢
第一个小节哆哆哆哆瑞咪咪嗦咪瑞瑞哆，哎，这个瑞哆呢前短后长，瑞短多长来哆哆瑞咪咪嗦咪瑞瑞哆，再来一次哆哆瑞咪咪嗦咪瑞瑞哆，来你会爱唱沙无的水，沙有2个音，你会爱唱沙无的水，水前短后长。好，接下去嗦啦啦嗦啦啦，哎，该求。嗦啦一个字，嗦啦2个音，可是只有1个音。嗦啦啦啦嗦咪咪瑞咪2 3，嗦啦啦啦嗦咪咪瑞咪2 3，该求命运的灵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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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2 3，嗦啦嗦啦嗦。嗦啦嗦嗦啦，嗦啦嗦嗦啦，哎，嗦啦嗦我，这个3个音呢，哦，只有1拍，用一个红色框框把它框起来，表示什么？它是一个切分音。切分音呢，2头短，第一个嗦，第3个嗦都2条线，脚底下2条线，表示它是短的，比较短。中间这个拉呢比较长，拉中间这个拉半拍，前后2个只有1/4拍哦。嗦啦嗦，嗦啦。嗦，哎，我们唱的时候嗦啦快速，然后拉要停顿一下再唱嗦，嗦啦嗦嗦啦，嗦啦嗦嗦啦，哎，那我们要唱歌词的时候的我的心的时候怎么办？我的心，我的心，我的心，中间那个要停一下，我的心，嗦啦嗦咪瑞哆哆，嗦啦嗦咪瑞哆哆。嗦啦嗦咪瑞哆哆，刻你的名字，刻你，刻刻刻你，刻你的名字。哎，对不起，我看错了，来，刻你的名，刻你啊，后面还有一个嗦，对不对？刻你的名字，我的心，刻你的名字。瑞瑞瑞哆啦哆咪瑞2 3，瑞瑞瑞哆啦哆咪瑞2 3，今生决心对你，今生决心对你2 3，今心啊，用空音口啊，表示它是一个闭口音。台语歌呢，哈，闭口音蛮多的哈，啊，叫空音口啊的哈，岳云老师都在右下角写一个闭是什么？就是提醒你这是一个闭口音。这里的读完的新人来，大家做会读看麦，心，哎，对，要嘴巴要闭起来，金，哎，也是闭起来，心又闭起来，下面还有一个心也是要闭，请要注意哦，来。那这样子，哎，第一段呢，哈，女生唱的2行我们就唱完了。来，我们把它连起来。你的爱像沙漠的水，该求求该求，有没有？该解开的解有2个音，该求命运的灵芝2要注意，再次来。该求命运的灵芝2 3，我的心刻你的名字，我的心刻你啊，这里还有一个嗦，对不对？我的心刻你的名字，今生决心对你2 3，哆哆瑞咪嗦咪瑞瑞哆。哆哆瑞咪嗦咪瑞瑞哆，走千里，他乡拄着你，走千里，他乡拄着你，走千里，他乡拄着你，啦啦啦嗦咪瑞咪2 3，啦啦啦嗦咪瑞咪2 3。改变孤鸾两字，改变孤鸾两字
一二三，改变过乱能一二三。来，这一句是男生唱的哦，来，招千里，他乡拄着你，改变过乱能力。来，廖伟芝老师唱的，来，我们来连起来唱来，招千里。他乡拄着你，改变过乱能力二三。哎，接下去，哎，廖伟芝老师的旋律呢，还有一条哦，还有一抓哈，来，拉嗦拉嗦拉嗦咪瑞哆，再来一次，拉嗦拉嗦拉嗦咪瑞哆，再一次，拉嗦拉嗦拉嗦咪瑞哆。我的心将处之有你，我的心将处之有你，瑞嗦咪瑞哆二三一二，瑞嗦咪瑞哆二三一二。天边畔相随二三一二，这个随有一个小小的拉啊，比较小的拉在上面，这是什么滑音？从拉滑到哆，拉哆随天边畔相随，哎，拉哆。我们唱歌词谱的时候呢，这个拉不用唱啊，瑞嗦咪瑞哆啊，唱歌词的时候呢，随要把拉带进来。天边畔相随，二三一二，好，这个主歌的第二段呢，哈这个男生唱的，廖伟芝老师唱的也唱完了。来，我们把廖伟芝老师的这个段落的给他唱起来，来，招全力来，一、二、三，招千里，他乡拄着你，改变过乱能力。我的心将处之有你，天边畔相随。好，来接下去副歌啊，副歌也请注意，副歌不是第一拍下歌哦，是在第三拍下歌哈、所以来。我们从天边这里来接，天边畔相随，二三一二，哆瑞咪咪咪嗦啦嗦咪啦嗦，二三。哆瑞咪咪咪嗦啦嗦咪啦嗦，二咪嗦啦瑞哆啦啦嗦，哎，这个我是永远纯洁的回律是第三拍下歌啊，这个律呢只有2拍啊、然后第三拍呢，哎，廖伟芝老师也是第三拍下歌，我是永远纯洁的回律二，再来一次，我是永远纯洁的回律二，咪嗦啦瑞哆啦嗦啦嗦，哎，这个嘴呢前短后长哟，咪嗦啦瑞哆啦啦嗦二三哦。这个就三拍了哈，这三拍的最这个小节就三拍，所以有一日下一句女生又唱有一日我哪变鬼牛，就要从第一拍下歌来。我们从副歌的前面我是永远顺给的回律来接来，一二，慢，为着要练习安怎接，我们从头前这句来接来，天边伴相随瑞嗦咪瑞哆，天边伴相随二三一二，我是永远纯洁的花蕊，我是袂大的海水二三，好来。我们练习再接一遍来，瑞嗦天边伴相随二三一二，我是永远纯洁的花蕊，我是袂大的海水。来，咪嗦啦嗦嗦啦嗦咪瑞咪瑞瑞瑞嗦咪瑞哆瑞二，有一日我那变过牛牛瑞咪，这个有滑音要带进来，牛瑞咪牛，有一日我那变过牛，过一摆，有一日我那
那啊诺呢有3个音，我那变月娘，瑞瑞瑞嗦咪瑞哆瑞儿，瑞瑞瑞嗦咪瑞哆瑞儿，我的花最深唔见。有一日我那变月娘，这女生唱的。啊，下面这句男生哦，我会化醉，我会化醉深见儿，哆瑞咪咪咪嗦啦嗦咪啦嗦儿，今生我的感情只欠你儿。再一次，哆瑞咪咪咪嗦啦嗦咪啦嗦儿，今生我的感情只欠你。拄只只呢，我会化作深更，深更嘛空音口啊，深深深，大家读看卖来，深要闭口哦，今生这个呢感情都是空音口啊，都要闭口哦。今生我的感情只欠你儿，咪嗦啦啦啦瑞哆啦嗦嗦，咪嗦啦啦啦瑞哆啦嗦嗦。这个我愿意，这个意共款呢，这是嘛是一个小节拢是。伊爱唱到大地啦吼，啊顶头这个海水嘛是共款，水爱唱到大地来。今生我的感情只欠你儿，为你打拼吃苦我愿意，我愿意，我愿意。这里还拉长了半拍，为你打拼吃苦我愿意。咪嗦啦嗦嗦哆啦嗦咪咪嗦啦嗦嗦哆啦嗦咪。有一日我那变空气，有一日我那变空气，瑞瑞瑞嗦咪瑞哆瑞二三，瑞瑞瑞嗦咪瑞哆瑞二三。有一日我那变月娘啊，有一日我那变空气，这个旋律不太一样啊，但是呢，我会化作深更，我会化作天星，旋律同款。我会化作深天星啊，头前呢，我会化作深更。不过呢，深更它。我会化作深更，我会化作天星，会共款那个深嘛是3个音，天嘛是3个音，后来我会化作深更二，这边呢，我会化作天星二三，唯一不同的就是更2拍呢，星呢，天星的星有3拍啊，然后要接最后一句啊，来，我们从有一日来，有一日我那变月娘，我会化作深更儿，今生我的感情只有欠你儿，为你打拼吃，哎呦呦呦，那一直要唱错啊，那讲要唱唔对，来今生我的感情只欠你儿，为你打拼吃苦我愿意。有一日我那变空气，我会化作天星二三。好，最后一句。瑞瑞瑞哆哆啦啦嗦啦哆二三一二三，瑞瑞瑞瑞瑞瑞哆哆，瑞瑞瑞哆哆啦啦嗦啦哆二三一二三，好，来。这边有写，大家有注意看吗？这边有写男生清高八度啊，所以呢，来我们从前面那一句来接，我的化作天星二三七二七杯，你看这个七是瑞，杯也是瑞，所以女生呢一样高，我的化作天星二三杯。陪你暗夜用色唔分开，二三一二三，女生是
低的。那男生呢？男生这里有写要高8度。我的化作天1、2、3，高8度。起瑞咪发嗦拉西哆瑞，贝里暗夜影色唔分开。1、2、3。好，这样大家抓得到吗？来，女生我们唱一次来。我的化作天1、2、3，一样高。背离暗夜影色唔分开。1、3，1、2、3，男生。瑞瑞瑞嗦，我的化作天星，陪你暗夜，我的化作天星。2、3，陪你暗夜。哎，这样抓得到了吗？起瑞咪发嗦拉西哆瑞，陪你暗夜，影色唔分开。同学在家练唱的时候呢，如果像我一样啊，刚开始不熟，会抓不到，对不对？我就用去播。我的化作天星儿瑞瑞瑞瑞哆哆，陪你暗夜。哎，女生就这样抓，男生呢，我的化作天星2、3瑞咪发嗦拉西哆瑞，陪你暗夜。影色唔分开。2、3，1、2、3。好，这样第一遍就唱完了。接下来间奏8小节哦，那边奏8小节之后反复，哎，反复记好了，终点在那里，这里。那起点呢？啊，起点在最前面。你会爱唱沙无的水啊，有个唱个只影色唔分，哎，开第二遍也是唱一下开啊，开一遍了后，大家。哎，这里没有2，这里也没2，还有一个2在这里啊。对，音色唔分开哎呀，1、2、3要连5拍哦，开要5拍哈、哦。来，然后呢，要接哆瑞，然后要接蛇钮另一个蛇钮在哪啊？底下啊，我看到啊，都是那个接副歌了哈。所以这边一杯你暗夜影色唔分开。2、3、1、2。我是，哎，然后要接永远纯洁的花蕊，我是杯大的海水，哎，然后一直唱到陪你暗夜，影色唔分开，安尼这首歌就唱完了啊。来，我们刚刚已经逐字逐句教唱完第一遍，我们现在来唱第2遍啊，然后接后面的这个副歌这个半遍哦，来，你的爱，一起来，1、2、3。你的爱像沙漠的水，解救命运的灵芝。我的心刻你的名字，今生决心对你。走千里，他乡拄着你，改变孤恋两字。我的心将处只有你，天边伴相随。我是永远纯洁的花蕊，我是杯大的海水。有一日我若变月亮，我会化作深更。今生我的感情只欠你，为你打拼这苦我愿意。有一日我若变空气，我会化作天星，陪你暗夜影色不分开。2、3、1、2，我是永远纯洁的花蕊，我是杯大的海水。有一日我若变月亮，我会化作深更。今生我的感情只欠你，为你打拼这苦我愿意。
一日我若变空气，我会化作天星男神，陪你暗夜用誓不分开。哎，刚才我们一起唱的时候呢，各位男同学、各位女同学，你有抓到 key 吗？啊，如果没有抓到没关系，把我的影片往前面回一点啊，在这个我们一直练唱这一句啊接唱的地方呢，多听几遍啊，把这个歌谱呢，瑞瑞瑞哆哆啊，对不对？我会化作天星瑞。瑞瑞瑞哆哆，哎，背的暗呀就是这样子，瑞瑞瑞瑞哆哆，哎，就先唱谱来，瑞瑞瑞嗦咪瑞哆瑞二三，接下去还是瑞，对不对？瑞瑞瑞哆哆啊，如果男生呢，瑞瑞瑞嗦咪瑞哆瑞二三高八度，瑞瑞瑞哆哆啦啦嗦啦哆，哎，就是这样抓的哈。好，来，今天这首大家呢哈敲完已久的哈，希望老师教唱的《月娘亲机》啊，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请大家唔通忘记哦，会记得订阅、按赞啊，并打开小铃铛。当我们这个频道有新歌曲啊、新影片上架的时候呢，系统就会通知您。来，感谢您的支持，请别忘了按超级感谢哦，给我们赞助抖内，感谢您，再见，拜拜，下次再见。